黑暗走入戰場，世界繼續笑，哭聲震盪快圍城，沒有悲愴，到處廝殺聲，高聲叫嚷，那孩童已失去方向。母親突然大叫，敵人卻開了槍，同學今天抱住了自由，明天不會一樣。我有我想像，但炮聲會更響亮，滿街呼喊聲、哭聲叫嚷，令人難以抵抗。誰比誰更強？最少我不怕受傷，向自由奔往。